在看呢。皇上，那边就是龙舟了。嗯，好一个气势庞大的龙舟。李密，臣在。你完成得很好，应该重重有赏，朕就封你做魏国公。谢皇上。爱妃，嗯，这龙舟你喜欢吗？好漂亮啊，皇上，我们真的要送这个去江南吗？那当然了。皇上请看，这是主殿，是为每天上朝接见百官之用。好，一应俱全，看来朕根本不用回京了。哦，对了，朕在船上生活，以后不是要天天吃河鲜，那岂不是很闷吗？啊，皇上放心，臣早已有安排，沿途各地会送来当地特产的美食，而且到一个大城市，当地的官员就会送来美女，到下一站就会更换百人，保证皇上日日新鲜。还是你想的周到啊。怎么是阴雨绵绵？今日起航好像不太吉利啊。皇上不必担心，这雨为水，水涨船高，皇上这趟南下一定是顺顺利利，一帆风顺。好，好一个水涨船高。李卿家果然才思敏捷，朕就命你随朕同下江南，沿途陪朕吟诗作对。谢皇上。趁着水涨船高，速速起航。遵旨，皇上有旨，龙舟起航。快，快点，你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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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秦大哥，听说你们想攻打长安，什么时候发兵啊？原先我们是想攻打长安的，但是现在我们觉得太冒险了。如果我们大军出动的时候，各地反王偷袭瓦岗的话，我们的根据地就没了，到时候就会陷入一种进退两难的境地，所以我们就先把计划搁置了。瓦岗是众多反王中最有实力的，连你们都这么保守，那杨广昏君岂不是要永远坐在皇上的位置上？这两年瓦岗太安稳了，安稳的已经把你们的雄心壮志都消磨掉了。蓉蓉，我知道你对杨广恨之入骨，可是我们也不能贸然行事，而且你也告诉过我，不能为了私仇而与大局不顾啊。这不是私仇啊，推翻杨广这暴君是大快人心的天下大事。你们当初起义不就是为了天下百姓吗？而不是站着瓦岗在这里永世为王啊。蓉蓉，我们当时起义是为了天下的苍生，是为了推翻杨广，可是我们必须要选出一个各地反王都信任的人出来，统一各地反王，建立新的朝廷，可是现在还是没有一个合适的人选。这件事情急是急不来的。蓉蓉，我知道你报仇心切，你的仇我们一定可以报，等待一下吧。秦大哥，我太冲动了。没事的，你的心情
我能了解。哎，蓉蓉，学堂的事情有没有薛火帮忙呢？啊，不用了，你也不熟，你就忙你那边的事情吧。学堂这边的事情，王丞相在帮我的忙了。对呀，王丞相很能干，而且文采也比我好。哎，蓉蓉，自从你来了瓦岗以后，我觉得我们之间反而生疏了许多。光军屯的事就够你忙的了，连见大娘的时候都很少。我又忙于学堂的事，我们两个自然见面的时间就少了。可是我们忙是为了天下百姓的幸福啊，见面少一点也是应该的。总之我心里明白，你关心我就是了。蓉蓉，你真的明白我很关心你吗？有些事情是不用说出来的。罗大哥那边你要多点时间陪他，自从罗夫人去世后，你和大娘就是他唯一的亲人，你有空多陪陪他。我知道，可是表弟现在最需要的不是我，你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，他需要的是冰冰。蓉蓉，既然你明白的话，以后就麻烦你在冰冰面前替他多说几句好话吧。老是关心别人，你自己呢？我自己。大娘为了你的事多操心啊，像冰冰这么好的姑娘都被你拒绝了，难道这么多年来你就没有遇到过合心意的姑娘吗？有，可是我也不知道人家的心思是什么，我也不敢去问。龙姐姐，秦大哥你也在啊？那太好了，你们给我评评理。又有什么人惹着你了？哼，我刚才和我二哥吵了一架，我对他说我要做女将军，让他在军中给我安排一个差事，可是他竟然蛮不讲理，说什么哪有女人打仗的，不行。你说气人不气人？女人怎么了？那罗夫人不是也跟着罗将军和十八旗来瓦岗的吗？那不一样，姑父姑母是过来看表弟的，不是来打仗的。那我不管，人家来了我也这样。龙姐姐，那你说以前有没有女人做过将军啊？好像是没有。哎，那你说女人可不可以做将军呢？好像也没人说不可以。那就更好了，那我就要做第一个女将军，也许啊还能够名留青史呢。冰冰啊，带兵打仗可不是好玩的，你的武功不行，上阵会麻烦别人的。那也是，不过正好啊，你可以教我。我教你？怎么不行嘛？我就知道你不想教，你跟我二哥都一样，都小看女人。冰冰啊，不是那么说的，只是我那一路武功不适合女孩子学。哎，我想起一个人来，他的武功不但适合你学，而且他可以教你。谁呀？快说啊。我的表弟罗成。他啊，不太好吧，有点难为情啊。不是要做大事情吗？就要能屈能伸，还说要做女中豪杰，怕难为情。就是啊。罗大哥，找我有事吗？送给你。什么？盔甲？干嘛要送我盔甲啊？哦，表哥他把你想做女将军的事情告诉我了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不想教我武功，就拿这么一件盔甲来哄我，哼！哎，你别误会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想教你，只不过你没有盔甲的话，怎么上战场啊？所以，我特地为你做了一件。啊，你还挺细心的。这盔甲真的很轻啊。
一点都不像你那件，特别重。你身体弱吗？如果是普通的盔甲，你一定不会舒服的。所以我把熔铁改成了钢丝，这样的话，轻便倒是轻便了很多，但是防御一点都没减轻。这盔甲真的很好，谢谢你。啊，不用客气。刘大哥，那你什么时候教我武功啊？你什么时候想学了，我就什么时候教喽。那现在就开始吧。好。枪乃百中之王，而罗家枪法是以教柔变而闻名天下，适合亲身人士用。我就教你一套罗家枪法吧。可是你家的枪法不是从来都不传外人的吗？娘死之前不是已经把这个规矩撤掉了吗？她说只要有利于天下人就可以外传。再说了，我娘她也从来没把你当外人呢。你说什么罗大哥？我说我娘生前很喜欢你，从没把你当外人。好了，不说了，开始练吧。嗯。哇，好重啊，这枪都拿不动。哎呀，你说我真笨，我只想过你穿不动这么重的盔甲，忘了你拿不动这么长的枪啊。你让我想想。这样，你等我七天，七天以后我一定让你满意。还等七天啊？七天我闷都闷死了，不学了，不学了。掌柜的。哦，客官有什么事啊？掌柜的，你看一下。哦，你要打双枪？这双枪我要的很急。麻烦你在七日之内帮我打好，我可以多给你一些银子。我尽力而为。那先多谢了。表弟。哎，表哥。干什么呢？我正看罗家枪法，冰冰他用不了长枪，我想在罗家枪法的基础上创建一种短枪枪法，这样的话他用起来可能会方便一点。冰冰要知道你这样的话，他一定会很开心的。也没什么，其实也算是对他一种补偿吧。看到他高兴的样子，我真的很满足。哎，对了，表哥，你是使短兵器的人，也许你能帮我琢磨一下。好。罗大哥，你找我干什么？你猜我给你准备了什么？什么？我猜不出来。哇，特地给你做的，太好了。好，看像不像个女将军？还真像，真是将门出虎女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把罗家枪法改了一套枪法，一定适合你用。来，好啊，给我。就是不知道厉害不厉害。你来。你还记得枪里的第七步吗？哦，明白了，是这样。嘿，怎么样，我练的对不对？还真不错，你真聪明啊。不过啊，后面的还差一些，以后一定会更好。这是罗家枪谱。哼，以后啊，就得改叫单家枪谱了。以后你有不明白的地方就看上面。
怎么了？我只是太开心了，除了二哥，就你对我最好了。还是叫罗家双枪谱吧，我知道你为这个费了不少心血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了，叫什么都没关系的，只要你开心，我就很开心了。我很开心，谢谢。好了，咱们继续吧。嗯，继续练枪。嗯，姐夫。嗯，哎，小舅子，你不留在天马关过来瓦岗干什么？一天到晚都是练兵，练兵闷死了。天马关的将军都是武功平庸之辈，想到上次跟各位兄弟打了一场，就按捺不住，一直想找个机会再跟各位一决高下。哼，哎，看你小小年纪，猜不到你这么喜欢打。绝武犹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皇上，我们人强马壮，是众反王之首，老是这样稳守可不行。我们要找个机会向朝廷展示一下我们的实力，也好让我跟宇文成都、杨林他们比个高下。嗯，皇上，好消息。哎，什么好消息？是不是杨广下台了？啊，不是，但是离这个也不远了。百余王高谭胜送来封急书，请皇上你过目。伯达，你又耍我啊？哦，还是我念给大家听一听吧。嗯，哎，简单一些哦。百余王高谭胜已经向各路反王发出英雄帖，他诚邀众人于六月初四齐集四明山，等龙舟路过时截杀昏君。太好了，皇上，难得大家团结一致打倒昏君，咱们还是应约吧。我也要去，我要证明我比宇文成都强。如果各路反王真能聚集的话，这倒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趁此机会我们可以商讨合作的事情，所以我觉得这一次一定要去。嗯，我也是这么想，不可以让别人看扁我们大魏瓦岗，所以我一定要御驾亲征。嗯，喂，君下，说了半天你好像没什么声音，是不是对这件事情不感什么兴趣？机会倒是不错，可是各路反王未必全都参加，如果我们全军进出的话，万一他们来个背后偷袭，那可就是一败涂地啊。咦，那你的意思是让我做一个缩头乌龟的皇帝？哇，不行不行，我这次说什么都要御驾亲征。皇上，皇上，我的意思不是说不去，而是一定要去，只是不需要全军出动，只需带上精兵良将，其余的主力留守瓦岗以防不测。那么你觉得我应该带谁去，谁又在这里留守呢？军师，你不让我去的话，我马上跟你翻脸，以后连朋友都没得做。皇上，这次出征是我大魏立国以来皇上首次御驾亲征，当然也要选最好的猛将，这样也好设伏群雄。我认为只需带上裴将军、秦将军、单将军和罗将军就够了。王丞相，你负责留守瓦岗。难得军师把留守瓦岗的重任托付给我，我一定不负军师所托，把瓦岗打理得井井有条。现在离六月初四还有一个月的时间，我们要在一个月的时间里把出征主力练得配合无间，争取这一次一蹴而就，推翻昏君。好，好。哦，王丞相，找我有事吗？你叫我在天马和金堤帮你把办学堂的地点选好。这是图纸，你看看喜欢哪一种。丞相国事繁忙，还要劳烦你为学堂的事跑来跑去，我和孩子们该怎么感谢你呢？没关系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。哦，听说你们要举兵讨伐杨广，什么时候启程呢？快了，大概十天以后。不过你不用担心，我会在这里主持大局，不会影响我们筹建学校的进度的。我不是担心这个，我是在为你们终于出兵讨伐杨广而感到高兴。